哎，好的，我是熊猫，又跟大家见面了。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个新版本中单火猫的第一视角。最近问的最多的就是这个版本的火猫怎么玩啊？到底怎么出装会比较合适？那这两天我也是一直在玩火猫，所以给大家带来一个最近我比较好用，然后又比较好处理的一个出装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边的出装还是跟之前一样，榴弹仙火加上那个吃树。然后这把打的是最近中单比较火的一个英雄是黑鸟，打黑鸟是有方式跟方法的。然后这个视频也是教大家怎么去对线黑鸟。这个版本黑鸟肯定是会越来越多的，因为黑鸟的改动让黑鸟在前中期拥有了很强的一个对线跟打架能力，3技能有那个护盾了嘛。然后这一把的话，就是在火猫命石被消了之后，现在火猫的命石全没了，没有了那个2个。T 放2次，还有那个炎阳锁的天赋，现在火猫的炎阳锁只能捆2个单位了，所以对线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逼到他走位真的是能够捆到的时候再放，不然你这个捆是很难正面捆得中人的，因为兵线很多嘛，你只捆2个单位是很难捆得中的。像之前那个炎阳锁的命石的话，是可以捆4个单位，是完全不一样的，而且放魂可以捆，所以现在火猫更多的是打一个我们说的本体要上去，然后这个版本也不是说全是削弱。你看这边我们是拿了个医学，就是我们学了个 T。这里要说的就是一技能的伤害增加了很多，在前期的时候，1级 T 的伤害是增加了1倍，从25点到了50点。还有就是炎阳锁的蓝耗就是减少了，意味着火猫前期战斗力就3、4级或者是4、5级的时候战斗力已经变强了，不像之前一样我们战斗力会比较弱。你看这里黑鸟反补了我1个刀关，然后去反补兵也是黑鸟经常用的操作。如果这里我不是为了拿这个医学的话，我是准备学这个火盾的，因为打黑鸟的话学火盾推线，我们现学2级火盾的效果是最好的。这边我们刚1级的这个 T 了黑鸟很多的一个血量可以看到，所以我刚刚说了这个版本 T 的伤害被加强了，所以这里我们直接开火盾，然后往前走一个榴弹 A 一下一个 T 直接带走。所以说现在这个无影拳的伤害是比之前要高了非常多了。如果换做之前版本的无影拳的话，这个伤害是不够的，还起码再跟1到2下普攻才能完成这个击杀。所以看到我刚刚那个黑鸟交过关之后，我的火盾加上无影拳是很轻松的就带走了这个黑鸟。而且打黑鸟的话，一定要学2级的这个火盾用火盾来推线，提早的把兵线推过去，然后在这个中段卡好这个兵，让黑鸟去处理这个兵线。因为黑鸟它的核心是关人然后正反补，所以我们一定要抓住它的一个弱点，就是黑鸟的弱点是什么呢？它清不了兵线，它只能压制，它不好清线，这就是黑鸟的一个对线的逻辑所以我们一定要多利用自己火猫的优势，火猫优势是学了高级火盾之后是可以完成推线的操作的。这边我们吃个树补充一下，然后马上要刷那个圣水符了我们把兵线处理一下，然后去吃那个圣水符。然后最近这个版本的话，也是出了很多的一个新道具也是有一个道具是比较适配火猫的，像最近那个刚出的这个生化符圣化护符这个道具的话，很适合火猫，因为火猫它是需要移速的可以让你放魂还有放 TC 的一个成功率都会大很多。魂的移速跟本身是直接挂钩的嘛，这个老火猫应该都知道。这边我们学上1级捆捆的话前期我推荐点1级或者是2级就够了，所以我们中段的话肯定是要把无影拳给点起来的。然后这里我们就来了，后续把这个兵线直接卡掉，就直接卡在这里，让黑鸟去处理这个兵线。我刚刚说如果1级学的是火盾的话，就直接火盾推线到这里，火盾配合炎阳锁直接清线，然后一直把兵线勾过去清掉，这样让黑鸟在这里扛着这个兵线补刀。然后我们就是因为近战它本身有带格挡嘛，然后还有我们是敏捷系的近战英雄，兵对我们的伤害不高，然后远程系的英雄可以看到黑鸟的血量掉得非常的快这是我们要做的事情，就一直来回的去勾扯这个兵线，让黑鸟疲于应对中路这个兵线，从而导致自己的血量下滑。这一招是打黑鸟非常实用的一个招式然后这把是6000分的一个冠绝黑电然后我们说在这种局怎么去处理这种黑鸟是最方便的。然后我们还是一样把这个兵线卡到这里来，卡到这是因为黑鸟我在这里的话，黑鸟会关我，所以我们一定要把兵线拉到比较远的地方去清。然后后续我们把自己的无影拳给点起来
啊，鞋子鞋垫先出上。啊，黑鸟关了我一手啊。我们这边先把4分钟的符给控一下，不着急。我们这2波处理完之后，整体的一个等级啊和经济都非常的不错了。这波黑鸟不关，我们也是准备把这个神符给稍微吃一下。现在我们有2级的无影拳，然后2级的火盾，整体的伤害是非常舒服的。那2级的无影拳现在就有90点伤害。这里我们是一定能够捆到他的时候，我再会去释放我这个营养锁。那我们还是一样，火盾去烫这个黑鸟。马上要6级了，这波卖一点血，因为我是有魂类，然后我是有那个榴弹，然后再加 TC 的。这波我是想上去榴弹，然后继续杀这个黑鸟。黑鸟这里是买了一个仙灵火，他第1波的时候是没仙灵火，所以被我杀了。这里我是有个塔防的，我想勾引黑鸟来补这个远程兵啊，但是黑鸟并没有上到。他如果这里补的话，我直接开一个塔防，然后直接进去 TC 他。我们把这个兵线清理一下。就火猫的第1件装备的话，还是选择的是相位鞋啊，相位鞋、大骨灰这2件装备基本上是不变的。因为大骨灰这个道具的话，实在是太契合火猫了，我们肯定是要把大骨灰给保留住了。啊，现在就利用我们火猫能够回去补给的这样一个招式啊，打黑鸟的补给。你看黑鸟这个英雄他是没有补给手段的，我们这波直接飞魂，然后在这里插一个眼，等一下可以看黑鸟的位置，一个飞魂直接带走黑鸟。所以我们第1波有机会在前期卡好兵线，或者是控好兵之后，特别是分越低的黑鸟，它越容易出现就是扛兵血量失误的问题。这样的话，我们配合塔防，配合榴弹，是很容易击杀这种黑鸟的。然后等你击杀完黑鸟之后，你的等级就会取得一定的领先。高等级的无影拳再配合炎阳锁还有飞魂，没有到6的黑鸟是根本没有反制的手段的。然后我们这边相位鞋已经出炉了，那相位鞋出炉之后，我们下一件不是说了还是出一个大骨灰啊？这里相位、大骨灰、大魔棒这些都是不变的，要变的就是我们中后就是中段装备的选择。像我们以前的话会出那个双刀，然后走那个慧光 A 杖这种套路，对吧？然后我们这个双刀是要变的。这个版本我觉得再出双刀的话，就会浪费火猫这个半物理的天赋，因为现在火猫前期无影拳的伤害非常的高，就主要就是靠无影拳去打一个伤害输出了。让我们把黑鸟血量一旦打下来之后，利用这个恢复符啊，一直跟黑鸟换状态。黑鸟这个英雄它本身就是对线它的一个血量控制啊，是一个大的漏洞，所以我们一定要攻敌以弱。那这2波打完的话，我们现在经济非常舒服，对面的上下2路啊，经济都非常好，3号位的全能，包括1号的幽鬼啊，经济都非常不错。但是火猫这个英雄玩的多的兄弟们都知道，他是一个前中期打架非常狠的英雄，所以我们一定要让自己的装备能够滚起雪球来，就能够滚起雪球的出装才是比较适合火猫这个英雄整体的一个打法跟节奏的。然后火猫的英雄的话，都是以这种缓性输出，然后以高等级去压制为主的。这把是有点肥了，把对面黑鸟都捅爆了。然后我们把中路的视野给补起来。现在满级的无影拳了，满级无影拳配合相位鞋，现在是170点的这个 T 啊 ，T 的伤害非常的高。那我们刚刚 T 一下，这黑鸟直接掉了1小节血啊。这黑鸟3级它是没有学刚刚说的那个3技能的，本来有个3技能它可以早撑一会儿。所以现在法球前面的话肯定是要带1级3技能的，不然你很容易被对面给击杀掉。这黑鸟明显是前面黑鸟玩的，肯定新版本黑鸟玩的不是很多。然后我们这边把魂留在中路，之前说了把魂留在中路，然后看位置去动。这边我们不着急放捆，因为他会 TP 的，所以我们不着急放捆，把对面人给打出来。那拉比克这个全能打出来了，打出来之后我们就直接走。黑鸟直接关大我是有7个魔棒的，一个 T 的时候再喝魔瓶，这样就不会被黑鸟普攻给 A 死了。
然后回家补给一下自己的状态。这一波把黑鸟大一骗掉之后，那黑鸟就没什么战斗力了。前期黑鸟主要是这个大招的输出会比较高一点。那我们现在等级比较高的一个情况，就可以过来干扰对面酱。可以看到现在这个时间段8-9分钟，然后满 T 的一个伤害，打对面酱油的身上是非常夸张的。怎么又来了个亚巴顿啊？对面人数有点多了。这波我们放 T， 然后再接飞魂，然后带走对面的黑鸟跟亚巴顿。所以等级高了之后，黑鸟就等级高了之后，火猫这个 T， 然后配合我们大骨灰，还是前期主要的一个进攻的手段啊。就无影拳加强的话，其实是加强了火猫前期的间接性的一个输出啊，其实也并不都是削弱嘛。所以我们一定抓住就是加强的点去强化它，并不是说我们捆没了之后说哎捆怎么样怎么样，其实以前也是没有捆这个天赋的嘛。以前还是靠无影拳去主体的打这个输出，然后无影拳的加强对于前中期来说，我觉得对于火猫来说是一个好事啊。毕竟你 T 强了之后，你的一些 K 头能力或者是追击能力都会变得更强。其实这个无影拳的加强就相当于把之前的那个第一个双重冲击这个命是送给你了，因为小半截的这无影拳的伤害也跟你这个无影拳加的伤害其实是差不多的。那我们来找一下对面的幽鬼，然后一个 T 给上，刚好我们的卧地赶到了，那这波带走对面的幽鬼，再加黑鸟，黑鸟这波肯定是不可能跑了，我们还有一个魂没放，继续 TC， 小骨灰给上，对面全能支援，所以看这就是我们要说火猫它这个英雄是很契合版本节奏的。毕竟这种小规模打架越强的版本，火猫这个英雄就越厉害。我们去补一下，火猫就一定要灵活运用好自己的这个去回家补的这样一个能力，然后回来继续 TC， 那带走对面的小歪。后续一直放 T 啊，这 T 的伤害是非常高的，所以我们一直放那个 T 可以打很高的一个输出。这波我们血量不是很好，然后看到黑鸟过来了，所以我们往后稍微拉扯一下，然后吃上小进化。这边这个全能很肥啊，10分钟竟然也有5000多的经济啊！你看我是把黑鸟打爆了，我的经济才比他领先了600块钱。那我们大骨灰出完的话，下一件装备就肯定是出暗灭了，就强化你的无影拳。暗灭是比较适合火猫的这个装备了。因为暗灭火包其实在以前那个物理流的版本的时候是非常流行的，就是暗灭大炮嘛。但是暗灭这个东西的话，只是我们中期来增加自己输出，来强化节奏的这样的一个部分。对面小歪是有跳刀的，所以我这边打的是有点谨慎的。这波追一下这个亚巴顿啊，把对面的人给打出来。看一下对面人的位置啊，一个 TC。小歪在这边拉住我了，但是我有魂放着，所以这波是能走的，浪费了小歪一个大招。我们后面除暗灭，整体的 T 的伤害又有最强的一个爆发了，就是伤害会变得更加的高。在中期，你一旦优势情况下，就暗灭它的一个优势的衔接能力是非常非常强的。因为首先你有火遁的天赋，然后再加上大骨灰的属性，再配合高等级的攻击力，配合暗灭啊。那整体的节奏就非常厉害了，所以这个出装我最近的胜率也是非常的高啊，就是打了2天吧，火猫胜率起码是在80以上的，可能说90可能也是能达得到的，所以兄弟们，这个出装是经过验证，我是觉得没有任何问题的。毕竟火猫这个英雄整体的节奏本来就挺厉害的，而且我们这样物法双修的话，整体的灵活度包括后期的能力都非常的舒服。因为本身你的强势期就会被拉长嘛，被拉长的话，你能发挥的作用就会更大。
对面两个大哥经济一直咬着不放啊，所以我们这把的话更能够体现出我们刚刚说的后续的出装对于我们整个节奏的一个合理性。天辉中塔正受到攻击。所以我们先刚刚把枯萎之石带在身上，后面肯定是要往暗面上面走了，找到对面野区落单那个一个亚巴顿啊。你看这个血量，我们一个 T 就可以直接把酱油的血给剃掉了，就带的盾的亚巴顿，还有起码有1/4的血量，然后 T 接捆，然后再接我们的大骨灰。刚我的魂留在这里了，可以看到杀这种血量的黑鸟非常的快。这边我们的暗灭马上就要出炉了，下路是找到了对面的幽鬼。这黑鸟关了之后，他是不敢在这里漏的，因为我们这个伤害是足够击杀这个黑鸟的，而且会很快。对面在抓我们的死物鸟，赶紧过去支援一下。放一个 TC， 可以看到后续两个酱油这个输出啊，是一下就被我们这个 TC 给打得非常的红了。再加上马尔斯的一个关键跳动啊，带走对方2个酱油。现在捆只有2个单位了，所以我们的清线啊，对你的攻击力是有一定要求的。等你攻高了之后，你的 T 包括你的炎阳锁的伤害清线速率才会比较快。以前是4个单位配上无影拳是随便清线的，现在的话要稍微把你的攻击力再往前抬一抬了。所以暗灭的话有助于我们去清这个兵线。无影拳攻击高了，配合暗灭的话，清线速度也是非常舒服的。这边我们暗灭出炉之后，下一件出的就是最近这个新的道具了，圣化护符。这个东西的话，我觉得对火猫的提升非常大。之前跟兄弟们说了，这个东西非常厉害，有魔抗，然后有肉度，而且有护盾，最主要是受到攻击的时候，它会增加移速，让你整体的一个追击或逃生的能力加深的非常的大，这都是火猫很需要的东西啊。我们带走后排的一个小歪，后续一个 TC， 一个无影拳，一个捆到对面的幽鬼，飞魂继续，配上自己相位鞋，一个极限距离的一个 TC 留到对面的黑鸟，然后让我们的斯文有跳水啊，去跳水一下黑鸟。我们单纯的大骨灰，然后配合暗灭的话，打到中期就会有一个问题，就是你的肉度不过关，对吧？所以这时候我们就需要这个圣化护符来提升自己的中期节奏，把自己的一个优势啊给延续下去。这个道具的话，比较适合在中期适配我们这一套就是务工的火猫，然后等到中期过渡之后再去出中后期的装备。因为我们有大骨灰配合这个圣化护符，圣化护符，然后再配合我们的暗灭，整体的肉度、追击能力、团战的一个搅屎棍能力啊，都有很大的一个提升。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血量是2300点，然后再配上这个魔抗，就魔抗43%，再带上火盾的话，基本上吃一定的技能都是不会阵亡的。就你吃5个人技能可能顶不住，吃个2-3个技能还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再让被打移速加成之后，我们的追击逃跑能力，因为这个东西这个新版本应该是会成为一个比较火热的装备啊。就你一般想出肉一点的英雄，或者是想补一个肉之类的一个关键装备的话，基本上这个圣化护符都是在可选的一个范围之内。然后我们在这个时间段出这个圣化护符的话，是经过我这么多调试，我觉得是比较合理的一个出装了。然后队友又开悟了。然后我们下一件的话是准备，如果劣势的话，我是准备先补一个 BKB 的；如果是军事或者是优势，我下一件是要出 A 杖的。因为火猫的 A 杖对于火猫的提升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大。你没有 A 杖，你中单火猫的输出环境就会特别受限。所以我们一定要是出 A 杖，
来切到对面的后排或者是你的前排。幽鬼是出了紫苑的，那我下面 BKB 或者是 A 杖后面出炉肯定是要出一个的。那 TC 关到了对面的黑鸟，但是这边被幽鬼解除之后上山了。我们看一下后续的情况。我们这边是先补了一个 BKB 啊，对面小歪还有对面的2把紫苑有点克制我，所以我是先做了 BKB， 然后准备再去补那个 A 杖。就我刚刚说，如果是优势，我们就先出 A 再补 BKB； 如果是劣势，我们就先补 BKB 再出 A。这2个道具就是这样的一个相互的一个过程。然后队伍打起来之后，我们赶紧过来稍微支援一下。一个 T 给上大骨灰，后续再跟进，我们 BKB 直接开启啊，往前跟，先杀这个黑鸟。现在斯文的装备非常的好了，所以杀对面也没有那么吃力。这边我们下一件装备 A 杖已经出炉了 ，A 杖出完之后，我们再补一个魔晶。你看这样的话，我们整体的这个环境，兄弟们可以想一下，你 A 杖可以一直切入到对面的后排，然后一直跟进。你的整体的输出环境会变得非常的舒服，然后你能够随意切到你要想切的位置，这样我们前期的这个压制，包括后期的一个输出环境就会非常的舒服。那现在我们火猫发挥自己可以留魂带线，然后队伍打起来之后，我们再回去支援。那中路我们留到了想 TP 的全等奥，先给张大骨灰，可以看到我们这个输出啊，24级火包，然后打对面经济最好的全能骑士，可以看到这个伤害是非常可观的。然后 A 杖的这个灵活程度啊，可以一直在团战中给对面压力，然后我们整体的切入又会非常的舒服。魔晶已经到位了，我们把大国先拿上。你看飞魂过来，找到对面的后排，或者是帮助队友切入，开启 BKB 啊，大骨会给上。飞回来，继续飞回来。你看这样的话，就是把火猫的整体的一个打法结合好这个版本的一个出装啊，效果会非常的好。兄弟们可以看到，我这波团战，就火猫给的环境很足，控制跟输出都是非常在线的。然后后续我们要出装备的话，就把这个大骨灰给卖了，然后出一个大炮，配合我们20级无影拳的天赋，或者是把这个大骨灰卖了，出一个否决也没有任何问题。更有在的是，我们大骨灰就是可以换成兵甲一系列你想后续去更新的装备，这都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这就是这个版本我给兄弟们研究的比较合适的一个出装，也是经过很多把的一个实战得出来一个比较优化的一个解了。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说了，从前中期开始的一个加点，包括中期的装备选择，还有中后期的一个打团，根据装备进行的一个技能释放，大家都可以看到这个火猫的一个，不管是从灵活度还是从输出来说，都是非常可观的。就有点找到以前火猫那种就是法系火猫冲脸，然后输出也比较给劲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因为我们肯定是要以半物理半法系，而且要整体的肉度都能够过关的一个打法，才是比较适合这个版本的。你不能说你火猫是没有足够的肉度，那你这样的话容错率就太低了。那队友一没，或者是你吃点技能就死，那肯定是不太适合说拿来上分或干嘛的。但这样打的话，整体的一个输出强度非常的舒服。这幽鬼进来飞我是有 BKB 的，所以这波我们稍微勾引一下他，然后勾引一下之后，我们还可以飞魂回家补，他直接我们一个大招换他一个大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然后幽鬼又被击杀了，我们这波赶紧过来之后找到亚巴顿，一个 T 继续接飞魂，所以这就是说了 A 杖是一定要出的一个道具 ，A 杖才是真正能够让火猫在中期无限游泳的一个很好的一个选择。然后我们把大骨灰一卖，后续的大炮也是马上就出炉了。那大骨灰也是陪我们走过了前中期的节奏，就已经完全 OK 了。后续我们就要选择战斗力最高的装备之一了。所以可以看到我们的血量
3300点，护甲25点，然后整体的 T 飞魂又不需要耗很多的燃料。仰慕之波直接切入到后排，一个 T 再加一个 T， 小歪直接被打出自己的被动，带走了小歪。那我们可以通过击杀一直刷新自己的魂啊。然后肉度也有保证，就不会吃1-2个技能就倒下了。所以延续了我们的优势啊，可以一直切到对面的酱油，打出自己的输出。我们 BKB 马上 CD 了，还有一个魂来配合自己的 BKB 啊，放捆。死不能这波无敌切入啊，带走了对面。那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新版本火猫的一个出装思路的一个分享，也是给兄弟们提供一定的火猫思路啊。那我是熊猫，我们下个视频再见。